送给我们今天在场所有美丽的人，不管是女孩哈，男生也可以是美丽的哈。就是如果有什么你觉得你在自己的生活里面遇到一些人，他们会觉得你哎呀什么表面坑坑洼洼或者怎么样，你觉得哎呀自己有时候可能性格不好或者怎么样啊，有时候容易发脾气还是怎么样，他们觉得你有一些缺点，你可以勇敢的告诉他们，其实你看一块橘子对吧，它的表面虽然是坑坑洼洼的，有很多不一样的缺点，但是当你剥开它的内心，你会发现它是非常甜蜜无比的，就跟我们接下来这首歌一样，橘子皮。很会说话。橘子剥开了。如果你们觉得我唱的可以的话，所有人给我一个尖叫！太快，太快，3、2、1，我不会怕你，今天还是明天，我就。